这是一个穿的啊，要蜘蛛人的，你要蜘蛛人的，嗯，要找尺寸，20，你穿这双看看，嗯，我要回家穿看看，嗯，为什么这个也大？看看会不会太大了。然后你的脚往前哦。哇，你要穿一个蜘蛛人的鞋子耶。可是我想要穿袜子。这里没有袜子啊，你的脚往前看，脚已经放到这里了吗？有。他他有。应该可以试一下。看那。看一下凉鞋。这个来七七战士。这都是小朋友的鞋子啊，凉鞋，还是穿这种佩佩猪这种。你好像脚很臭，他这个嘞，这一个嘞。啊，是真看我这款无，我这拢这款也要袂臭。那是拖鞋。我这种是那个 GP 的。就是去家乐福，我就看这个，他说他不要这个，他要有图案的。我要有图案的。可是这个不会臭呢，又防滑。虽然价格不便宜啦。这个呢？凉鞋啊，凉鞋。这个就是凉鞋。Peppa Pig。你要那个 Spider-Man 哦？看蜘蛛侠。哇，我看一下这个好穿吗？好穿。好穿哦。嗯。你想要穿蜘蛛人的啊？嗯，蜘蛛侠，我喜欢。蜘蛛侠。